哎，你们看这个老太太是谁？她是我从加拿大大老远飞来的婆婆温迪，因为和草莓园产生了贸易纠纷，她在街边卖了2小时草莓。误会是怎么开始的呢？前2天大胖媳妇下班回来，拎回来好几筐草莓，跟我说他们学校组织了一个活动，就带着所有学生去草莓园随便摘回来3筐。那咱知道，那肯定是学校提前就包场拿钱了，但对她来讲那就随便摘。然后她妈妈温迪就听着，什么叫随便摘？大胖媳妇说就是随便摘。第2天我们都去工作了，温迪当当敲我爸屋门，我爸一开门，温迪眼睛直勾的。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你先不要急，我不是不领你观光，我都列好了。周6咱们去长城。温迪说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周天再去故宫。温迪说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长城有1000年的砖。温迪说那也不让我随便搬。我爸说故宫瓦上都有金钩。温迪说那也不让我往家抠。他俩的对话就陷入了僵局，一个想打开文化枷锁，一个只想要免费水果。我爸架不住他这么虔诚，后来没办法，我们一起带他去了草莓园。到门口，我爸问人家说这咋收费呀？是计时的吗？那草莓园老板吧，他有口音，很严重。他说不计时，一进45。大胖媳妇以为自己听懂了，赶紧给他妈翻译。一进45，进了1次45，听着没？拼的是待机时长。温迪说好，然后就进去了。薅草莓薅半道说我想上厕所，可不可以出去？大胖媳妇说一进45，出去再进90，你自己考虑吧。温迪挺到最后啊，那温迪在里面那根本不是60岁老太太的状态。草莓园不都一坑一坑的吗？他主攻第9坑，薅秃了都，带剪子去的，最后摘了8斤，要不是上厕所憋不住了还摘呢。抱着草莓乐呵要走，在门口让人拦下了，说总共8斤，要付360。温迪一听，抱着草莓倒着原路就退回去了。跟他儿子说你说有没有办法我能把草莓安回去？大胖媳妇说安啥呀？你心眼太实。这草莓园30行草莓，别人薅草莓都是这儿薅一个那儿薅一个，跳着薅。你可倒好，薅草莓尽可一行薅，你薅完那行只有草没有莓。人后边来采摘的游客以为第9行是绿化带呢，绿化带。然后就没办法了，得结账。温迪只有现金，人家只收扫码，温迪就只能求我爸代付。但是吧，他摘这6盒草莓，一半没熟，都是绿的，我爸就不想给他交这钱。温迪楚楚可怜的看着我爸，我爸就躲着他。我爸说你说他要摘都熟的，我就买了。你说他傻了吧唧摘了4斤绿草莓，我不给他扫那个码。我爸把手机付款码一扣，就绕着他走。温迪抱着盒绿草莓就追逐。大胖媳妇搁旁边一看，跟我说：“你说他们俩这个状态属不属于青梅竹马？青梅竹马，咱爸多少有点插翅难逃。”我爸最后呢把草莓买了，但是温迪也是体面人，青梅竹马之后还是要把钱还给我爸。出了草莓园，发现大街路边有卖草莓的，于是大胆加入了他们的队伍。大胖媳妇说自己有课，打车跑了。温迪带着俩孩子当场就卖。不是，我不认识。温迪很执着呀，卖不出去坚决不回家。最后是咋劝回去的呢？我跟你说，大家人还得是有文化，得懂法。最后是我爸跟温迪说你呀来中国拿的是探亲签证，你今天卖草莓，哎，哪怕有1块钱的交易额，那就涉及中外贸易往来了，那你得办商务签，否则你拿着探亲签在中国牟利，那是会被罚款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爸话还没说完呢，温迪铺盖卷卷好了，走了。外国人来中国玩不会英语怎么沟通？今天我学到了硬沟通。我们今天呢带着我婆婆去故宫了，到了故宫那温迪全是问题，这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意思？然后我呢没睡好觉，我就跟我朋友说，我说你们给他翻译，你们给他解释吧，我解释不动了。然后我这几个朋友呢英文很有限，4级都没过，但主打一个勇敢。故宫啊有一个龙形的排水系统，就是下雨下多了都流到龙这儿，然后龙再以这个喷泉的形式喷出来。温迪就问这是什么？我朋友说温迪，When there is many water, it goes to the dragon, and then the dragon。护温迪一脸呢，让温迪听懂了。然后故宫还有那种动物型的避雷针吗？温迪说那又是什么？另一个朋友说这个我解释，温，哗啦啦啦啦，唰唰唰唰唰，咔咔咔 ，you know this。温迪说啊，避雷针也听懂了。然后游完故宫我说温迪今天我就不太舒服，不好意思没给你翻译。温迪说我都听懂了，反正我觉得你吧有时候就自己操心，老往自己身上揽活。比如你跟我儿子啊，我都看出来了，就你老给他翻译，他就啥也听不懂。你越翻译他就听不懂，哎，你就不翻译，我就不信他沟通不了。我这排水系统和避雷针，最后我不也听懂了吗？你要放松，你要相信，地球没你照样转，你越操心你活越多。然后第2天我们出门，我跟大胖媳妇在车里，他就跟我说你跟司机说停下，我上厕所。我说我就不翻译，他没办法就跟司机说 sorry， 我上厕所。师傅说你憋10分钟，10分钟就到了。大胖媳妇又跟我说你跟他说我等不了。我说我不说，给他急的坐在副驾驶上跟师傅说 I can't 憋，我的上厕所不是，我的上厕所是哗。师傅听懂了 you must 憋啊，这个老外 out of control 了 out of control 了。we will 到了。然后我就发现了，其实温迪说的很有道理。就以前我认为这种事就必须我来翻译，我来滚，但实际上你说没有我，也就硬沟通也都整明白了。我要不翻译，他可能也就学汉语了。那天跟我说，你别老觉得这家没有你孩子活不了了，你就出去喝酒去，出去蹦迪去。今晚我给你管孩子，我跟你说，你出门的时候还哭，你都没到1楼呢，还把你忘了，没事儿。然后我就真去了。我走的时候，我爸还说，哎呀妈，都当妈了，这裙子穿太短了。温迪，
等我把孩子哄睡着，我也要去找他跳舞的。那你们看着我裙子呢？我都当奶了，我裙子更短。那当妈要都穿棉裤蹦迪，那以后谁还敢当妈呀？然后温迪啊来中国找我们之前就问过我说，我如果去中国可以住你们家吗？需要收费吗？那我肯定不能收费。但我当时就逗他，我说那需要啊，咱们都 AA 制嘛。然后他就当真了，他就把我家附近酒店都搜了一遍，就攻略已经做好了。然后我昨天就跟他说，我说收房费这事纯属逗你玩，我能收你钱吗？但是你搜的那些酒店，你能给我看看吗？我有时候真想出去住2晚上，就你儿子呼噜打的，我有点神经衰弱了。然后正好呢，第2天就是我们约的宜家的改造设计师来我家要改造聊方案，然后我就跟人聊说孩子啊，床希望怎么地，桌子咋地，温迪就搁旁边偷摸捅我。孩子没有必要一人一个屋，他还不加班。你让设计师把他俩整一个屋去，你自己要个屋，这房间就是你的，你让他给你加个密码锁，再整个隔音墙。你觉得这屋爆炸了，乱的不行，说你咔一锁，你就一门隔断人间事，别开门，你老公自己照顾孩子，地球没你照样转。宜家的设计师也是个女生，一下就理解了我的需求。以前的房间是这样的，现在是这样的。这个房间现在就是我充电区。宜家可太会选床品了，像这个床垫，我一个浅睡人士也能睡得老安稳了，支撑非常给力。你们也可以下载个宜家 APP， 给你的睡眠选几个我同款垫被的。现在呢，我改装的房间给我了，温迪也快离开了。我躺在这个房间哈，我就想跟大家说，所有的女生，尤其是妈妈，都应该告诉自己，地球没你照样转。因为这房间的主意是我婆婆怂恿我这么做的嘛。我婆婆呢和所有人一样，有优点也有缺点，但是我很感激她，就是她确实慢慢在教会我一个事儿，就是人啥时候都要学会爱自己。当你遇到一个戏很多的婆婆，你咋办？我找到了秘药。大家知道我的婆婆人心地不错，但是戏有点多，还贼直白，啥事儿都得表达出来，让我在中间经常很尴尬。但是我现在吧不愁了，因为大胖媳妇是真敢治他妈。温迪来了以后啊，几乎啥也不吃。我爸给他在家做不吃，领他出去吃饭几乎也啥也不吃。好不容易看到那转桌上有一个甜品，他想吃，就直勾等着。最后等那甜品终于转到他面前，人双手一上，咔给菜卸下来了，摆在面前自己吃。大胖媳妇说：“妈，你干啥呀？你看到转桌上有自己喜欢的菜就往下端，那多没礼貌啊！你得跟桌子跑，跟桌子跑。”但是从昨天开始，连甜点也不往下端了，因为他找到了人间挚爱。这个2块钱一包的，这是叫什么玩意儿？贼爱吃。去饭店，我爸点再贵的菜也不看，就抱着2块钱的包啃。我爸说：“温迪，哥哥请，你不用紧张。”温迪说：“谁请也是这个最好吃。”自己还跑到市场偷摸备了3包，晚上放冰箱里了。马刷旗。我爸说：“这可咋整？你天天干吃这玩意儿，不得干燥吗？”大胖媳妇就有招了，把温迪冰箱里藏的零食全给换了。今天我们出去吃饭，温迪还啥也不吃，回来一打开冰箱下作业。温迪跑出来跟他儿子说：“我的上帝呀，闹鬼了！冰箱里码了一排油，码了一排油。”大胖媳妇说：“兵马俑吗？兵马俑。”大胖媳妇教育完他妈挑食，又教育他妈咋做人。前2天我们几个要去室内冲浪，温迪很开心呢，还以为要穿比基尼呢。咱也不知道外国人是咋回事啊，他们可以不化妆，但必须没有体毛，浑身漂白，脱的溜干净，整的像那个白海豚似的。反正就是要脱，人自己还从加拿大带回来的蜡纸。我爸呢看桌上一沓蜡纸，也不知道啥玩意儿，以为是我的呢，就用了2张给我大姨粘毛了。用完还说这啥玩意儿？毛下来了，大衣也下来了。温迪回家看着了，你怎么能用我的蜡纸？这合一张$1呢，你用了我2张。我爸说那咋整？我赔你啊。大胖媳妇没事没事，爸不用管他，我有招。大胖媳妇就想出了一招整他妈。咋回事呢？头一天晚上温迪丢垃圾的时候，把我爸一张很小的电话卡给丢了。那卡是我爸给我们家办 WiFi 的时候人家给的卡，就得用这个卡才能给我们家网充钱。现在卡被温迪丢了，网还用着。我爸本来说你别跟他说了，我去补去吧。大胖媳妇说：“妈妈你过来，你是不是丢个卡？”温迪说：“是啊。”完了，我老丈人本来是公务员，现在让你整成老赖了，欠钱不还，没有信用了。温迪说：“那咋整啊？”大胖媳妇：“你想救你的哥哥吗？想，那就不能用网了，得开你热点了。我开热点，那不得好几$1分钟啊？那可不止。你这是国际热点，国际热点。这么说吧，我给你传一张照片，得好几百。” Later. What is this? 并没有偷情的，偷情的。大胖媳妇教育他妈。这件事告诉了我们什么道理，妈妈？谁都会犯错，要学会原谅别人，才能获得别人的原谅。OK。最后我们终于去冲浪了。温迪说：“我这蜡纸也不够了，那我也不买。这国际热点把我开破产了都。咱冲浪是不是这么冲？要不然感谢我就光脱阳面吧，阴面扎个辫。没事，温迪，其实你也不用蜡纸，你就用 Ulike 这个脱毛仪，脱毛更干净，不留小黑茬。这个美容院同款的蓝宝石冰点头，不会对皮肤造成损伤，你这种怕疼的也可以用。开个智能连闪，窄边框也不容易漏打，10分钟全身都能脱完，还给你配个消毒盒，更卫生。而且吧，它不是短暂的脱干净，是让这个毛发越来越软，长得越来越慢。温迪说：“那这玩意儿就给我吧。”然后就冲浪去了。冲浪时候又想起来说：“那我带来蜡纸，我也得带回加拿大，谁也不许碰。”然后他儿子在家就给他发来了视频。有人。